狮子们早安，晚上好。我们今天依旧要来玩这个整理房间的，算是治愈游戏。上次玩完这个游戏之后，洛伊下播后，有没有想说心血来潮，想要稍的给他整理一下房间？然后呢，我打开我的衣柜看了一下，好，不整理了，关起来，眼不见为净。你看这边就非常不疗愈啊，全部都是那个咖啡色衣架，只有这个是红色，我不要放这，我不要放在那里，因为颜色不一样，可以买一样的吗？这个闹钟才需要丢掉，把它放在床底下，这样早上要起床的时候就会找不到闹钟。洛伊之前因为很爱赖床，所以没有用手机调闹钟的时候，我用实体的闹钟，我都会把闹钟放在就是离床上比较远的桌子上，然后这样子就是想说，那我还是得爬起来把闹钟按掉，会不会赖床呢？结果我试了几次，我还是会往床上爬回去，就是把闹钟按掉之后，我再爬回去，所以那一招已经没有用了，完全没有用。洛伊还有看过那个，就是它一响它会飞起来，然后你要先去把它抓回来，然后按回去它原本的地方，它才会停下来，这样肯定会醒的吧？震动摇床，时间到会把自动摇醒。这样有起床气的一些气死。洛伊是完全没有起床气的，就连外面如果说在我睡觉的时候在施工，我也不会理他。洛伊蛮深层睡眠的，就是在睡觉的时候不太容易因为一些声音而被吵醒。如果说是比较严重的地震，那个洛伊会醒来。之前有一次就是在睡梦中有地震，然后洛伊难得被摇醒。虽然我很好睡，但是洛伊也很好叫醒基本上要我起床我就会起床，我只是会小微的赖床。施工不关我的事，继续睡。不愧是洛伊干扰不了，真的很大的动静我才会醒来。但是我会听得到施工的声音，但是洛伊不会理他，我不会说哈好吵，然后吵到自己睡不着。